繁华的广州隐身许多破旧城中村，不要小看这些老建筑，其实蕴藏着无穷的商机。80后的王景专门当二房东，他租下了整栋老公寓，重新装潢再出租，初来乍到的人拎个包包就可以入住，最便宜的房租一个月只要500块人民币，比起了市区的租金至少便宜一半以上，也因此造就了城中村迷你公寓的新商机，一年收租上看1亿多人民币。广州这个瞬息万变的万象之都，但再怎么一天一个样，总有难以割舍的过去。在这里，时光仿佛也放慢了脚步，几十年前的老广州沉淀在眼前，但对于从厦门到广州工作的阿海来说，却是一个全新的天地。我找了很多房子，那市区的这个房子的房价呢，相对起来都会比较贵一些。我听了很多朋友嘛，有在说，就是说城中村相对起来它的这个性价比会更高，还有的话它也有就是说离地铁口交通这一块会比较近的。广州人管这里叫城中村，一年到头总贴着五花八门的招租广告，最便宜的每个月只要几百块人民币，但却不是阿海想要的家。听说你这边的话有一个就是说精装的公寓，各种装修都有，家电家私基本上都齐全，没有就是说外加费用吧。那我想过去看一下房可以吗？这边也可以通地铁啊，那边也可以往地铁的边上走。房东叫王景，在这拥有700多套出租房源，尽管巷弄曲折，公寓外观破旧，但一打开门总让人惊喜无限。来看一下，这是一个小客厅吗？沙发、茶几啊，冰箱、洗衣机都有，10平左右的空间，装潢齐全。同样条件在市区至少4000起跳，但在这里只要1200多块人民币，大约6000台币。我这几天经过每一家这个房子去看了，然后这一间的话，相对起来性价比会比较高。现在这边的话，比如说我们做饭什么的，会比较方便，有油烟机。主题装潢和拎包入住是王景的宣传亮点。80后的他是麦村里最大的二房东，屋主以1到2万人民币的代价，整栋旧楼租给王景打理，旧楼重新拉皮，个性装潢再分租，整形后的旧楼颜值瞬间飙升。受众群体都是那个青年白领的，然后他们的工资呢，收入一般都是5000到10000，也比较敢消费，而且我们这边离地铁也比较近，交通也方便，所以说我们的入住率一直都比较高。王景打造的城中村迷你公寓，距离地铁只有3分钟路程，平均租金1000到2500人民币，比广州市区便宜至少一半以上，而且好康的还不止这些。原本庄严的祠堂也被王景辟建成活动空间，供房客免费使用。在城中村里面找到环境这么好，然后还能提供免费健身的，真的让我蛮意外，蛮惊喜的。多一个就是下班之后休闲的地方，聚在一起就没那么枯燥。健身房、撞球和 K 歌室，总共20万的改装费用，只算是初期的投资，未来锁定的商机难以小觑。现在我们的房间是700多间，未来的3年我们的计划就是说到达10000间，10000间的话，我们的一年的营业额就是1.5个亿，这只是我们纯粹的房租的一个收入。房价造成了这个市场的一个存在，就是说在未来的几年，应该是更多的一些90后甚至00后，他们都会选择住房而不是选择买房。原来大陆北上广这样的城市，终究帮年轻人暗藏了安身立命的起点，想要开店也未必没有机会。来到广州市的老城区江南西，类似台北西门町，当地年轻人喜欢在这逛街，也倾向在这创业。现在广州很多年轻人专门寻找30-40年的老公寓，租下一楼当店铺，因为这的租金比起外面大马路来说至少便宜了一半以上。绕进江南西的小巷里，这里的店铺很抢手，几乎每天都在装修。同样隐身在老社区的咖啡店，在暖黄灯光的照应下，却突然安静了下来。29岁老板John卖咖啡，也贩售旧回忆。不到5平的小空间，收藏了从各地淘回来的宝贝：苹果第一代手机、电脑，二战时期的 M3 莱卡相机，这些都是收藏家眼中梦幻一品。但比起这个非卖品，不免相形逊色。
在这里现在可以用来喝一杯咖啡。不过说起 John 的最爱的珍藏，应该是这个电视鱼缸的创意。已经结束的香港亚洲电视曾经有个深夜节目《娱乐无穷》，主角就是水族缸里游来游去的鱼，结果还大受欢迎，超搞笑，很多人晚上原来是这么无聊的在看这个节目，我也是其中最无聊的一个。那其实我就改造了它，真的一个电视机，我就把它掏空了，然后放进了鱼缸，就是一个鱼缸的景在里面。这样的本业是设计师，打量周遭的眼光本来跟一般人就不一样，这家风格独具的小店是他的梦想，但没有这个老社区负担得起的租金，梦想终究只是空想而已。之前是这里是我的工作室，然后我就把它改建成一个 coffee shop， 然后就做了一个比较概念的一个 coffee shop， 就是在外面买了咖啡以后，然后进来就可以看一下有什么旧物是喜欢的。一线的铺位来说，其实人民币10万块租金，那到这里大概10000块左右。下次再到广州，别只看这个城市的亮丽外观，因为在巷弄里还有更多的梦想等待您的发掘和赞赏。